大二李灿，今天咱们就聊聊中国电视剧与中国现实之间的差别。为什么想起这么一个话题呢？因为我知道很多学习中文的朋友都挺喜欢看中国的电视剧的，特别是这些古装偶像剧啊，像什么仙侠剧啊等等，武侠剧啊等等，就里面所有的男主角都青春靓丽啊，特别是很多男生都长得唇红齿白啊，特别漂亮啊。就像今年有一部剧火了吧，暑假的时候叫做《长相思》啊，就是我老婆最近把这个电视剧也看完了，但是其实应该是没有完，只有第一季啊，还有第二季等着呢。所以我老婆等不及啊，就把这个小说找出来看了一下。我也陪她看了几集吧，前面几集我大概能知道这个电视剧展现的是什么样的一个世界啊，里面大概是一个什么样的故事。其实我觉得里面有东西似曾相识的感觉，什么意思呢？就是在这种古装仙侠的电视剧里头啊，通常有一个女主角，她会同时被三四个男生喜欢，对不对？像这个《长相思》里头，女主角叫小妖，对不对？她同时被她的表哥苍玄、相柳、景，后面好像还有一个男叫什么我忘了，因为我没怎么看啊。就四个男的喜欢一个女的，其实这种套路对我们而言非常熟悉啊，因为在我们年轻的时候，中国是武侠片大行其道。武侠片其实相当于其实就是给青年男性们拍的偶像片啊，也是一样啊。那个时候我们向往这种江湖的世界里头，也往往是这样，一个男主角有三四个女的喜欢他，所以其实就是反过来的。为什么现在这种武侠片慢慢就没落了，而是这种仙侠的这种古偶啊慢慢流行起来？我觉得所有东西都是市场决定吧，就说明这个仙侠偶像剧有更大的市场，就说明现在主要这个观众人群还是女生为主啊。其实我之前看过一个关于进化的书啊，里面讲到日本有一个叫做武士蟹啊，特别有意思啊。那个螃蟹的壳上长得就像一个愤怒的武士一样，就是很奇怪，为什么会出现这么情况呢？其实后来他们研究了，就最早有些渔民啊，他抓到有些螃蟹背上有这个图像啊，特别像一个发怒的这个武士一样，他们就把这种类型的螃蟹给放了，所以就是慢慢的啊，就是自然产生了演化，就是那些背上没有这个武士图像的螃蟹就被抓了吃了啊。就是很多留下来的，慢慢都有了这么一个武士的发怒的这个形象在贝壳上，这特别有意思。其实这个就是说明进化也罢，而且这个市场的需求也会导致这样。其实在我年轻的时候都是那种武侠片啊，男性荷尔蒙爆发那种武侠片啊，都是几个女的喜欢一个男的，而现在都是女性为主的这么一个电视剧啊，都是同时几个男的喜欢一个女的。而同时这些男主角一个个的相貌都特别的阴柔，我觉得特别漂亮，真的可以用漂亮来形容男生啊。我觉得很多女的和他们比都自愧弗如，特别长相特别的精致啊，这是市场这么一个主流。扯的其实有点远了，其实我想说就是很多喜欢中国这个电视剧的朋友们可能来到中国之后会失望啊，发现其实也不是满大街都是长得特别漂亮的男生啊，普遍男生都长得也不怎么好看啊，就是像我们这样普普通通的会比较多一些啊。就是很多年前韩流啊，韩国电视剧比较流行的时候，那个时候很多欧巴嘛特别流行啊，在中国也特别流行。但是很多去过韩国的朋友回来就是吐槽，就说韩国街上也不是都是帅哥，长得很多都是眼睛小小的，也不怎么好看呢啊。这其实是我要说的第一点，就是这个电视剧和现实之间的差别啊，就是说了半天已经扯了很远了。其实我想聊是第二点啊，第二点就是我们在这种电视剧里头感受到，就是女主角通常会被好几个男的所喜爱啊，而且这份爱是至死不渝的，就是不管经历多么大的痛苦啊，经历多少的磨难，我永远爱着你啊！就算你的眼里有别人，有这个有那个，但是在我眼里，我永远只有你，这种感觉啊。其实这个和现实生活中是有很大的差别的。现实中，中国的男生其实会越来越现实啊。现在我想引入一些就是对社会的这个观察啊，其实现在男生们愿意结婚的越来越少了，
因为中国现在还有一个问题，就面临这个出生率越来越低了，今年好像是9000万还是怎么样啊，特别特别低了，已经是年轻人越来越不愿意生孩子了啊！不要说生孩子，结婚的都越来越少了，因为大家其实已经很习惯自己一个人生活，过得逍遥自在。你要是去结婚啊，就会涉及特别特别多实际的问题。而且很多男生他其实更追求的不过就是性伴侣吧，我可以这样说啊。而且我们其实也可以发现，就因为现在中国这个出生率越来越低了嘛，中国这个非婚生育这个已经放宽了，就是你非婚生育，就是没有结婚生下来的孩子也可以上户口，以前是非常非常难的，现在已经放松了，放宽了。国家为了鼓励你生孩子，其实已经无所不用其极了。但其实也能在一定程度上反映这个潮流啊，就是现在愿意真正走入婚姻殿堂的这些年轻人越来越少了，特别是男性的意愿越来越低了。因为主要我觉得女性可能大部分还是希望有一个长久的稳定的关系啊，对家庭的渴望相对会比男性更强烈一些啊，我觉得这是可能刻在基因里头的吧。而男生的话，对这种观念，我觉得就是越来越淡薄了。其实很多男的对一定要成家生子啊这种状态，其实已经弃之如敝屣了。大家更愿意享受当下的生活，享受自己的生活。因为说实话，在中国的话，结婚也是非常贵的一个行为，要买房子啊，一旦结婚就要背上房贷啊，一背就是20-30年啊。对，很多时候基本上要掏空双方父母的钱包啊，这个其实也是大家很多的考量啊。而且现在就业环境越来越差了，就是很多年轻人都找不到工作呀。这个时候我觉得慢慢不就会形成这种今朝有酒今朝醉了，为什么还要管明天的生活怎么样呢？对不对？所以其实大家很多在电视剧里看到的中国，我觉得和现实中的中国是有很大的差别，很大的区别的。现实中的中国，其实年轻人可能都没有那么多时间、精力和金钱去谈恋爱啊，会比较少一些。其实很多年轻人已经被这个工作啊，甚至是因为没有工作的状态啊，消磨了，完全意志都消磨了。这个时候哪有时间去谈恋爱啊？所以何妨让自己沉浸在这些虚幻的电视剧里头吧。我觉得这可能也是因为这种爱情电视剧在市场上大行其道这么原因。我们可以沉浸在里头做一些梦啊，但其实我们内心深处可能都知道啊，在现实生活中这些东西确实有点难以得到啊，确实是虚无缥缈的东西。